唐阳海上活动想要体验帆船或是游艇，屏东大鹏湾滨湾码头4月1号起将举办帆船生活节。过往民众参与度高，这次办理的活动天数也从原先的10天拉长为30天，期间入住东港旅宿，还有好康可享。大鹏湾是一个南台湾游艇活动的一个发展基地，它不仅往北可以串联高雄、台南。往南可以到后壁湖，甚至到澎湖。只要在这一段期间呢，你入住我们东港将近85家民宿旅馆，它就可以预约来体验风帆。交通部航港局就指出，目前全台游艇驾照考取的人数突破25000人，比过去2014年成长将近10倍，显见国人参与的意愿。而这次除了海上，周边号称东京巨蛋的滨湾之星也会举办市集、光影展活动。天候这个天气非常四季都可以有这种帆船或游艇的一个活动哦，甚至它的港湾的这个相关的设施，甚至包括它的海岸或者是岸上的这个相关的观光资源也非常的丰富，所以是一个值得推广这个游艇跟帆船活动的一个场所。迎接疫后新生活的形态，加上近期政府补发现金6000元，还没有想到怎么花的民众，不妨来场说走就走的大鹏湾帆船生活节，加入廉价清单，出发国境之南的青海行程吧。人权卫视曾家郑仁宗台北采访报道。